录音带啊，古早的录音收录音机啊，古早收录音机的录音，双卡带的，你看，双卡带的，卡带久了会声音会变调、变声、变音，会有杂音。严格了，中华民国84年，陈云山端义和政府临时活动时期，正式的活动日是民国91年10月20号落成启用。严格交看，陈德宏老师交办。它可能是那个电子元件有什么问题，还是电容器的问题，声音会出现变化，会机械的坏声音。台线入口日中午。
电快要坏掉了，很久没有用了，一次不能用太久，用太久可能电子零件的烧坏，会变成声音了，声音就没有办法输出了。关掉了，关掉了。老旧机器呢，用太久，一次用太久可能会烧坏电子零件。